从未见过如此谄媚的笑容。有些人出生就在罗马，有些人出生就是罗马。当其他美洲虎还在热带雨林中为生死存亡拼命打拼时，这只名叫坦克的小胖墩早就过上了丰衣足食的生活。因为小胖墩餐餐都嚷嚷着自己吃不饱，于是溺爱他的女主人萨米每次喂食都跟不要钱似的往死里招呼。目前小家伙唯一喜爱的减肥运动就是游泳，但每次游不了多久就开始吵着肚子了，吓得萨米连忙将小宝贝的卡路里缺口补上。从此，坦克从减肥的道路上越走越远，一发不可收拾。